Hello， 大家好，我是 Lisa。娃娃 TV。最近可能是开始申请学校的时间到了，所以我收到蛮多同学的信息来问一些有关转学的事情。所以今天我要来讲的是转学或是申请大学很重要的 personal statement。我本人觉得 GPA 好像没有这么重要，但其实它也是蛮重要的。你的 GPA 不能低于你想去的学校的那个最低门槛。我觉得要申请学校，比起 GPA，personal statement 更重要。如果你有很强大的 personal statement 的话，就算你的 GPA 没有那么高，像是3.8、3.9或4.0的话，你也很有可能可以申请到你想要的学校。在这里我是指 UC 的学校跟私立学校，因为州立大学它并不需要 personal statement， 所以如果你想要去 UC 的学校的话，请你一定要写好你的 personal statement， 最好是写完之后可以找人帮你看一看、改一改，给你提一点意见，像是你可以去找 counselor， 或者是一些指导转学的老师。只要你去，他们应该都会很乐意帮你看看的。当然，我觉得 personal statement 改一次是不够的，像我就找了3个人，一共帮我改了7次我才交的。那 personal statement 到底要写什么才好嘞？这个你需要先考虑一下你的优点跟你的经验，挑几个好的写下去。千万不要把你从小到大的事情啊，跟你的祖宗八代全部都写进去，因为这一点帮助都没有，而且 personal statement 它会有字数的限制。再来，如果你有特别想要去的学校的话，你可以先去跟那间学校的学生探听一下，他们学校或者是他们那个系比较喜欢什么类型的学生。你探听到之后，你再找你相关的优点，把它写到你的 personal statement 里面去，这样会大大提高你的录取率哦。我来举一个例子，假如你想要去 UC 的某某学校的某某系，然后这个某某学校的某某系呢，他刚好喜欢有社区服务经验的人，然后你不知道这个信息，你写了别的东西，那你很有可能会被拒绝。就算你的 GPA 是4.0，你也很有可能会被拒绝，因为你没有戳到他们喜欢的点。其实我听过蛮多 GPA 3.9、4.0的人被他们的前第1、2志愿拒绝的例子。虽然说 GPA 它很重要，但是我还是觉得 personal statement 会比 GPA 还要来得重要多了。所以请你一定要让你想去的那间学校知道，你是一个会玩又会读书的人，不是一个只会死读书的机器人。再来，我建议现在正在读高中，以后打算出国念书的朋友们，现在就可以开始准备，多参加一些活动，增加一点自己的经历。等你要申请大学的时候，这些经验跟经历都可以大大的帮助你哦。好，那今天我的 personal statement 分享就到这里，希望有帮助到那些要申请学校的同学们，希望你们都可以申请到你们理想的学校哦。那我们下次见，拜拜。如果你喜欢娃娃 TV 的影片，请按娃娃 TV 的熊熊来订阅我们，看更多的影片。点左边的影片，你可以看到 Lisa 教你在美国大学选课要怎么选老师；点右边的影片，你可以看到 Lisa 教你在美国大学得高分的技巧。用手机观看的朋友，请看资讯卡，也不要忘记到 Facebook 搜索娃娃 TV 哦。